2023年2月21日，北京两会和中共二十届二中全会之前，济南市高新区繁华地段的万达广场高楼外墙出现打倒习近平、打倒共产党的巨幅投影标语。这是继彭丽发在北京四通桥亮出罢工罢课罢免独裁国贼横幅之后，又一起针对中共及其领导人的民间突发抗议事件，被称作彭丽发事件再现。济南万达广场标语事件的策划者和执行者是一位29岁的90后，早在事件发生之前就已经取到东南亚和中南美洲，以走线方式进入美国。现在等我车呢。这个是伊拉普阿多的难民营点啊，如果你遇到了什么样的困难，来到这里会有人帮助你啊，有免费的饭。就是这种路，你从下边爬上来。打倒共产党，打倒习近平这个口号呢，可能在很多人的认识里面是不切实际的。啊，中国共产党不是我们喊两句口号就可以打倒的，这个政权就可以推翻掉的。但是呢，我觉得这种精神呢，我们还是要延续下去。柴松，河北人，1994年11月生，出身贫寒，初中辍学。2014年进北京，成为北漂，开始人生打拼，做房地产租赁中介。2017年初冬，北京市清理低端人口，柴松的事业受到冲击，不得不转往济南继续从事房地产租赁业务。武汉肺炎疫情爆发后，中国严酷清零风控，经济低迷，怨声载道，柴松的生意再受重创。在确立习近平三连任的中共二十大召开前夕，彭丽发（网名彭在州）在北京四通桥上发出反对清零政策和反独裁、反习近平的吼声。2022年11月下旬，相继发生了新疆乌鲁木齐大火和白纸运动。柴松说，他受到彭丽发孤勇抗议行动的启发，以及新疆大火和白纸运动的触动。我是在2022年大概5月份就开始在翻墙了。我是也是在当时通过美国之音啊，大地缘呐、等等一些，包括华尔街日报啊，都在报道这个事情，所以我是也是通过翻墙来去看到的这个事情。我想做这件事情的呢，大部分原因呢还是受彭丽发勇士的这个启发，然后呢再加上我受到了一些中国共产党的一些迫害。最主要的呢是在发生了彭丽发事件、新疆大火案事件，还有这个疫情的突然无序解封，造成了大量的人员死亡和人员伤亡的事件，这一点我是无法接受的。我认为中国共产党没有把这个人的生命放在第一位，而是政治维稳永远是他的第一立场。那么你为什么要选择济南万达广场这样一个地点呢？我之前也选择了很多地方。为什么最终确定了选择万达广场呢？因为第一个，我在那里比较熟悉，然后第二个呢是那里的客流量比较大，我所做出来的事情呢可能展示效果跟宣传效果是最好的。我基于这两点考虑，最终选择了那里。用投影的方式来做这件事情，你是怎么想的呢？也是受到了彭丽发勇士的启发。他当时在四通桥用手写的横幅去打出了他的政治宣言，然后呢，我想着用科技去对抗中共。在我用电子投影的
时候呢，可以更加的不好追踪，更不好容易被查到，然后呢，也可以更好的去展示，也更加的方便。也就是说，你这个有自我安全的考虑是吧？对，自我安全考虑还是占很大一部分因素的，因为我认为我不想在发完这一次声之后，可能就永远的不能再发声了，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是一个持久战。在政治上极度高压的专制国家的公共场所投射极为敏感的政治标语并不容易。我事先在网上查了大量的资料，以及我如何完成这件事情。我首先的呢，准备的是设备，然后对比了很多我所需要的那个投影仪，然后就是一些个电路上的设备，来确保它能够远程的控制。然后呢，我又精心挑选了万达广场那个地方。柴松在济南万达广场附近租房过程中，经历了一次有惊无险的小插曲。就当时呢，我找了中介，然后我在七楼，那是万达公寓嘛，啊，在七楼租赁了一个房子。当时我看了那个房子的投影角度还是可以的，然后也跟当时的房东谈得挺好，所以我就交了一部分定金，然后约定了签合同。当我签完合同之后呢，我跟房东就进入了更深一步的了解。我们聊天嘛，就聊到了，我说你是做什么的，从什么样的工作，然后呢，他就跟我讲，他说他给公安局服务的。当时我心里就一惊，我也很害怕。随着深入了解之后呢，他跟我讲，他就是给公安局做一些刑事侦查手段的，去协助抓捕一些犯人，去定位一些犯人，去诱导一些他们抓捕，而且他主要抓捕的还是一些境外的这些个敌对反动势力，所以我当时听完这个我就很害怕，然后我就找了一个理由借口呢，就把这个房子给退掉了。我说这个房子它采光不好，然后我就给退掉了。然后当时那个房东他真的很聪明，然后他就起了疑心，他就问我，你确定是因为这个原因退掉的吗？当时我就说是，就是这个原因。然后最终他也没有可能在想其他的，所以就把这个房子退掉了。然后我又租了现在的这个房子，在13楼，准确来讲是13楼。他因为是12A 嘛，12A 就是13楼，然后在那里又重新租了一个房子来去做这个事情。就是我买的那个投影仪，就是你需要展示什么样的广告标语，都是需要光源通过镜片去折射出来，所以呢，这个镜片是至关重要的。因为当时我也想到了，就我所想要展示的最终的内容是没有人敢给我做的，所以我无奈，我就只能买了一台激光雕刻机，我自己来去雕刻这几个字。我一开始是并没有就一开始就打出来这几个字，而我是去用其他的字去测试。我用的是衢州辣鸭头不卖隔夜货，然后我为什么选这几个字呢，也是因为我的一个朋友，他是做这个鸭头的，正好也是这个名字，也是他的广告标语，所以我就选择了用他的。然后我把这几个字的大小尺寸，包括雕刻的位置我都记录下来。然后呢，我去雕刻了这几个字，我去拿在万达广场去做测试。当时也没有人怀疑，因为它就是一个纯的商业广告嘛，可能大家看到了也是认为是这种广告。我就去测试，当确定好了尺寸位置的时候呢，我就在家里自己用雕刻机雕刻出来了打倒共产党，打倒习近平的标语，这几个字刻上去，然后我把原来很精确的位置都没有动，只把镜片卸下来，包括字的角度位置也都是一样，我直接把镜片替换掉，这样就会保证没有误差了。是你用投影仪投射的这个标语条幅啊，
是打倒共产党和打倒习近平。那么你为什么选择了这样的内容投射上去呢？因为镜片的呈现的字的这个容量是比较小的，而且我要按一下这个投影效果，所以我就精简了几个字，最终精简成这几个字。同时呢，这也是我内心最想表达的。可能这个这两句口号呢，可能对他们会产生一定的影响，但是能产生多大的影响，甚至是到推翻政权的这个，我觉得是不太现实的。但是呢，我相信通过这件事儿，能够影响多少人，就影响多少人，能够做出多大的这个贡献，就做出多大的贡献，在我个人力所能及的范围之内。打倒共产党，打倒习近平这个口号呢，可能在很多人的认识里呢是不切实际的，啊，中国共产党不是我们喊两句口号就可以打倒的，这个政权就可以推翻掉的，但是呢，我觉得这种精神呢，我们还是要延续下去。我觉得我们更多的要做一些更具有实际意义上的事情，来去阻止他的意图实现。我是前后大概用了一个月的时间才把整个事情完成。当时我最重要的一步就是安装那个镜片嘛，就是只要我的镜片还没有安装上，我就是安全的。他即使发现了我在做什么，他也不知道我最终要做什么嘛。我最后把镜片安装，我记得就是在1月18号上午。标语投影准备一切就绪，2023年1月18日。柴松开始了逃离中国险象环生的走线之旅。下午我就坐了一辆顺风车赶往郑州，然后从郑州坐火车赶到拱北口岸，然后从拱北口岸就出境到澳门。然后当我替换完镜片之后呢，我这一路其实在坐顺风车的时候是非常害怕的，时不时的掏出手机来呢看一眼我所安装的监控，就是这个房间有没有人进去，然后有没有被发现。然后这一路在火车上呢也是没有睡着觉，然后我到了拱北口岸住下酒店，然后在酒店里也是睡了那么几个小时，也是睡不着。然后我就开始第二天准备这个从拱北口岸呢开始去澳门，然后我就订了这个澳门的这个那边的酒店。然后一早我起来呢，我就准备过海关过边检，然后到了边检呢，出现了一个让我非常害怕的事，就是我用我的身份证以及我的港澳通行证的过自动这个安检机的时候呢，发出了声音，然后当时边检的人就把我带到了一个小房间，带到了一个小房间呢，他说你先不要玩手机，啊，也不要打电话，在那里等着。然后当时我就很害怕，我以为我做的事情暴露了。然后呢，过了大概没有一分钟，他们把这个我的证件给了我，然后告诉我你可以走了。然后当时我就很高兴，我就心里就也是特别感谢他。然后我就说好的，谢谢你，然后情绪也比较激动嘛，也很高兴。然后那个边检的人他就问我说你为什么这么激动，然后我当场我就说终于解封了嘛，我可以出去旅游了。然后他也就没有再追问我，然后我就到了这个澳门。然后在澳门呢，然后也订了酒店，我也没有心情去玩，就简单的转了一转，然后在酒店里等待我去这个飞往泰国的机票时间。然后呢，
我又到了时间了，我又开始准备去机场，因为我知道我只要在这个时候我能出了澳门，我就相对来讲安全点了。然后在澳门呢，我也是时不时的打开我的手机看一下我的监控，看房间有没有人被发现。然后我就到了机场，早上应该大概是8点钟就到机场了，提前等着。然后前面还很顺利，然后到办理值机、办理行李托运的时候呢，又出现了一些问题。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当我办理值机的时候呢，他就让我在旁边等着。然后我心里又很害怕，我说是我是不是出不了境？为什么？我就在那里等了大概2分钟，最后呢，他同意让我登机。当时我心里呢还是很担心，因为我毕竟没有踏上飞机，没有离开这个地方。然后这段时间也很煎熬，然后终于等到办理值机的时候，我顺利登上飞机。在那一刻呢，我心里有点这个安全感了，但是我知道我到泰国可能也不安全。柴松在泰国停留了大概2周的时间，期间也是不时地打开手机看看租的那个房间有没有人进去。当我从当我那个订好了我去土耳其的机票的时候呢，我在机场办理登机的时候，我又遇到了问题。我在那儿呢，我是第二个办理值机的，然后前面第一个人很顺利，因为我排队排的比较早，我生怕出问题。然后我的行程单啊、酒店、机票啊等等一系列的证件跟手续，我都准备的很充分，包括电子签证啊。然后在我办理值机的时候，他在那儿核对我的这个信息，就在那儿核对了10几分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就告诉我，你先在旁边等一等，他先给后边的人办。然后我就在前边找了个地方坐下来等着。然后大概等了10几分钟，我就问他，我说我可以办了吗？然后他让我过来。过来之后呢，就问我很奇怪的问题，他问我你去土耳其干什么？我说我去土耳其旅游。然后他当时我订了土耳其是3天的酒店，我并没有订返回中国的这个回程机票，而订的去基多的机票。然后他就告诉我，他说你这个酒店订的时间短了，跟你在那停留的时间不符，因为我应该按我机票时间应该是在土耳其停留7天，他让我订7天的酒店，我就订了7天的酒店。然后而且他必须要求我买返回中国的机票，然后我又买了一张从基多返回到香港的机票。然后我买完了之后我去找他们，然后他又在那儿看了好几分钟，然后走到他旁边的一个柜台，然后那个柜台可能是他一个主管，然后他就问我你去土耳其干什么，然后又重复刚才之前的问题。然后我就告诉他，我说我去土耳其旅游。他说你去土耳其哪里旅游？我说我就去土耳其旅游。然后他不理我了。然后过了大概5分钟吧，然后我又问他，我说你为什么不给我办登机？然后他又问我，用翻，我当然也是通过翻译软件，他又问我你到底去土耳其干什么，去哪里玩，为什么要去土耳其？我说我去土耳其旅游，我说我在中国听过一首歌叫浪漫的土耳其。然后最终他笑了，然后在临登机前的半个小时让我顺利的登机。然后当我飞到土耳其的那一刻，我心里才真正的安静下来，我就再也没有看过我的监控啊。当然这段经历我觉得对我个人来讲还是终身难忘的，也是比较惊险跟刺激的。和许多今天的中国人一样，柴松从土耳其转到南美洲的厄瓜多尔。然后我也是跟
大部分走线的人一样，到了基督，然后我们穿越了哥伦比亚、巴拿马这一系列的国家，最终到达墨西哥，然后进入到美国。我们第二波走的追上第一波了，累死了，就是这种路你从下边爬上来，然后两边有绳子可以抓住，全是泥，再不算雨季，要是雨季的话更难爬。我的经历我觉得也是比较挺魔幻的啊。我们在那个哥伦比亚经历的时候，因为我们在基多有大巴车送我们到哥伦比亚，当天走的时候大概有三辆大巴车，然后我们就被扣在了哥伦比亚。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扣下我们，然后在那等了大概两个小时之后，然后司机就被捕了，司机就带着行李就下去了，我们也不知道是到底是什么情况怎么回事。然后再过了大概两个小时吧，就来了好多人，来了有拿枪的军人，然后还有警察，然后还有记者，就过来采访我们，过来采访我们，我们被扣掉了嘛，扣掉了，就当时这个语言相通的人他来给我们翻译，所表达的意思就是他们要把我们送回中国，就当时我也很害怕，要把我们送回中国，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当然在等待期间呢，我还有两个朋友呢，我们就躲进了旁边的一个小树林，然后在那等着，然后也看到了好多军车在那持枪的戒备，但是也并没有限制我们的自由然后最后就告诉我们就可以走了。然后中间呢他们还联系了中国大使馆，就问中国大使馆这有大概120个中国人怎么办，然后中国大使馆说我们不管，我们管不了，然后就让我们，他就让我们自行的快速的离开哥伦比亚，然后就派警察护送我们到车站，让我们一路坐车把我们送到了我们的这个边境。我们就开始坐船然后到达这个巴拿马，然后开始徒步穿雨林，然后通过雨林然后到戴维。就是在这个两会前夕在宣布开两会的时间段，我选择了把它投放出来，因为我觉得那个时间段是影响力是最大的，我这么认为啊。当然当时从事后的反应来看，到从济南市的反应来看，我觉得我选择那个时间段也是对的，他们出动了大量的行政资源去处理这个事情。事件发生以后，柴松的亲朋好友都受到牵连。我在21号大概晚上6点左右启动这件事之后呢，我的女朋友还有我的两个朋友都被抓了，在当天晚上被抓的。然后呢我的父母呢包括我的亲戚朋友也都去派出所做了笔录，也都录入了这个 DNA 的这个生物信息，就包括跟我在近段时间联系比较密切的人呢，他们也都去跟警方配合，他们被传唤然后去做笔录，然后他们又联合河北省公安厅，济南市联合河北省公安厅去我的住所，去我的家乡，从我的小学啊，我的出生啊，到我的工作经历等等一系列的全部调查了一遍。是当时我在启动之前呢，我就通知了我的朋友，让他帮我个忙去现场帮我拍摄一个视频。当然我的朋友呢他之前也
也知道我在做这件事情，但是我没有让他参与，也没有进入过那个我所租赁的房间。但也正是因为他仅仅帮我拍摄了一个视频而已，最终就导致给他带来了一些灾难。因为当时我在走的时候就切断了屋里所有的电源，等于我的其他的开关呢，就控制设备的开关它是打开的，就将我接了一个插板它是打开的，然后呢我只是装了一个智能的电表，这个电表呢可以通过我远程的控制，只要我把这个电表远程一打开之后，它的电源就会自动接上电。因为当时呢，那个地方呢属于万达广场嘛，客流量也比较大，平时它都会有特警呢在广场门前驻守的，类似一个巡逻的特警车，然后呢在我展示启动的时候呢，过了没有多久警车就过来了。当时我的女朋友并没有在现场，她在一个商场里购物，但不是在那个商场，她是在万象城，应该是在万象城，她在购物当时，然后当时现场拍摄的呢是我的朋友马存猛，我让他帮我拍摄的，他在现场拍摄完之后，他把视频传给了我，然后当时他也很高兴，也在自己的微信里呢去宣传了自己这个事情，然后到晚上大概9点多10点多吧，这也是后来他女朋友跟我讲的，然后他就被大概50多个警察堵到他家楼把他抓走的。你女朋友是什么情况呢？现在？我现在我联系不上，我不知道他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状况跟危险，或者他的现在的下落。那什么时候失联的呢？也是在当天，我在微信里跟他们打微信聊天，然后一开始我用的是文字，然后后来看没有回应，然后我就开始打语音，打语音也没有人接，然后我就尝试联系我的朋友，我发现他也联系不上。那么在这一刻我内心里可就感到了不安，我想他们可能是出了一些事情。那么你的其他家人有受到什么样的这个牵连呢、啊、或者是被当局追究啊？当时就是我的一开始他是找的我的父母，最早找的是我的父亲，因为我父亲在济南，他们找起来也比较容易，配合起来也比较方便，然后我的父亲呢也是跟我联系最为密切的，所以先找了他嘛。然后我父亲就在微信里问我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让我跟他说一下，然后我父亲当时也很害怕很担心我，然后我就把我做的事情告诉了他，然后他当时也是听完了之后也是感觉很震惊，然后震惊过后呢就是更担心我的安危。然后我母亲是在过了几天，大概6天左右吧，找到的我的母亲。因为平时我跟母亲的联系比较少，他们在找完我父亲之后呢，就是我的应该就是我身边的亲戚朋友，包括所有的直系亲属跟我联系密切的人，他们应该都是挨个找的。那么你的父亲被公安局找去问话了是吧？对，据我父亲跟我讲是连着去了7天。都问了什么事情呢？我父亲跟我讲呢就是主要问他就是我有没有这个参与境外势力的勾结，然后呢问我知不知道这个事情，然后询问一下我的个人经历跟个人背景，然后呢
调查我父亲没有参与，然后最主要原因还是这我父亲劝我回国。我父母呢，在经过这个事情之后呢，也知道他们所面临的处境，他们也知道我所面临的处境，所以呢，他们在电话里告诉我，就是一些重要的问题呢，也不要再讲了，包括涉及的一些事情也不要再讲了，就可能就平时聊聊一些家常，聊聊一些个生活现状的问题，所以这个对于他们来讲可能也没有什么价值或者线索。还有我认为最重要的是，就我的微信里嘛，就是也是发了一些个那个视频，我当时拍摄的视频，也发了一些不当的言论。我认为他们没有封我的原因呢，没有封掉我的视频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他们还想持续知道我的动态，一直在监视着我。直到2024年1月底，柴松还在跟国内的家人通过微信保持联系，微信是他家人能够用来与在美国的柴松联络的唯一通讯工具。但是近日柴松在 X 社交平台发帖说，他的微信被永久封号了。柴松在南美洲润的途中，先后到过巴拿马、哥斯达黎加、尼加拉瓜、危地马拉等几个国家。他在墨西哥遥控启动了标语之后，中国切断了他的资金来源。柴松经历了逃亡走线旅程的最艰难时刻。在当时在没有到达墨西哥之前，我的因为我这个事情还没有启动嘛，就是我所有的银行账户都是可以使用的，而且当时即使我准备了足够的钱，是足够的，如果我没有钱的话，我也可以跟我的家里人去要，他们也会给我，也会帮助我。在到达墨西哥塔巴丘拉之前呢，我的资金都是很充分的，然后我也那个住酒店啊，也会选择花一些钱，少受一点苦，比如我们就坐下船或怎么样，不用去走路，走一些比较快捷的路线。那么我真正到了墨西哥塔巴丘拉之后呢，就切断了我的资金来源，把我所有的卡给冻了，然后呢也不让我的家里亲戚朋友人给我转钱，所以真正是在我最困难的时候应该是在墨西哥。我在做这件事之前，我考虑到可能会有这个风险，就是可能我的资金是不安全的。所以呢，我就把我的资金呢提前转移到了我的母亲的名下，然后我把我的汽车卖掉了，然后也是把我的车款转移到了我的表哥那里，但是我没有想到他们会用这种手段去限制我，我以为会只会封我的账户。但最后呢，是连我母亲的账户也封掉了。然后，我其他这个亲戚朋友呢是不允许他们给我转款的。所以，这个还是他们做的比较，对我来讲啊，这个伤害还是比较大的。我真正困难的时候，就应该就是在我账户被冻结那一刻，在我所有的家里人失去帮助的时候，就在墨西哥，在那个塔巴丘拉开始。我也知道在墨西哥整个在走线的路上呢，墨西哥是最危险的，也是花钱最多的地方。在这个时候呢，我没有钱的情况下呢，我也是很幸运，我认为很幸运啊，就是我遇到了在同行的在同路的这个队友，他们给予了我很多的帮助。可能，大家给我在墨西哥，给我300比索或者500比索，帮我买一顿饭，买一瓶水，都是对我当时最大的帮助。我当时在墨西哥，就心里特别感动，就是说，这么多善良的人，这么多勇敢的人，最终却选择了走了这条路。
我不知道他们经历了什么，我相信他们也是有很多对中国共产党的不满，才选择了走上这条路。吓一跳吗？我认为就是最最最最让我惊心动魄的是，就是我在墨西哥扒火车的那条路上，在墨西哥城的北边一点的一个地方，我扒火车，现在等火车呢，这帮人不上车的都是去那个华雷斯城的，去新墨西哥州那儿翻墙的。我说我也不能跟他们走啊，我就上车到蒙特雷这辆车，也不知道这车什么时候出发，什么时候启动，什么时候到，但是看路程最远也就6个小时就到了。扒火车，火车即将开往蒙特雷。拉马列德，因为我没有钱，没有任何的资金来源，同行的中国人呢，他们给了我帮助，但是，我的钱仅能够支撑我扒火车的，而且当时我做了一个决策，就是他们给我帮助的钱呢，我用来交了，电话费，因为我知道，这个通讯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在我现在，在面对没有人帮助的情况下，我不能失去通讯。一旦失去通讯的话，我可能就，因为我语言也不通嘛，我可能就有可能死在这个地方，都没有人知道。所以呢，我就交了电话费。我在没有到达墨西哥城之前呢，我都是，坐公交，用最省钱的方式。而且在这个时候，我还经历了墨西哥警察的这个勒索，他们也是跟我们要钱嘛，本来就没有钱，然后他们还给我们抢去了很多钱。然后呢，我睡在这个车站，还有一次我睡在了是马路边上。然后剩下的大部分时间呢，我是睡在天桥底下，要么就是睡在这个难民营的点儿，有沿途呢会有这个天主教的难民营点儿，我在扒火车之前呢，就在火车站旁边，就是需要扒火车的地方呢有一个难民营点，我在那儿住了一天。这个是伊拉普阿多的难民营点啊，如果你遇到了什么样的困难，来到这里会有人帮助你啊，有免费的饭，免费的清洁用品，还有咖啡提供给大家啊。那么前面呢就是在等候火车的地方，这个火车呢是开往墨西哥蒙特雷的火车啊，大家有需要的随时联系我，我给大家发个位置。遇到什么样的困难不要灰心，不要放弃。当时我们还合了影，当时他们看到我也很奇怪，说为什么会有中国人，他们也可能也没有见过中国人，中国人也没有去那个地方的。然后他们也很对我也很热情，给了我食物，给了我水，给了我一些衣服，还然后一些换洗的用品，洗漱用品。然后我就开始了扒火车，在扒火车路上呢，我遇到了3个南美人，他们是来自委内瑞拉的，他们呢在火车的路上我们一直是结伴而行，他们给我食物，只能吃一些简单的三明治，喝一些水，当然在那个情况下我觉得我是非常满足的，不管什么食物只要吃到嘴里它就是香的。然后我在火车上是4天3个晚上，因为中间我还倒错了火车，我不知道为什么还坐错了。他们西班牙语也通，但是可能他们也当时也是没有问明白，结果还给坐错了。然后在扒火车的路上呢，也中间一倒车，火车在飞速的行驶当中，我们把它扒上去也是确实很危险，稍有不慎可能就会卷在这个车轮底下，就再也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了。然后我扒了4天3晚上的火车，最终我到达了蒙特雷。到达了蒙特雷呢，
之后，我又是求助中国人，然后最终他们给予了我资金，让我最终翻墙到美国。过了一条小河，我就进入了美国了嘛。然后，当我踏入美国土地那一刻，我掉眼泪了，因为这一路，我觉得我太不容易，我能活着回来，确实离不开大家的帮助。那中餐馆老板的一顿饭，还有队友的一点帮助，都让我历历在心。全是泥，再不算雨季，要是雨季的话更难跑。我到了美国之后呢，就是我们就去找边境的巡逻队，然后寻找警察的帮助啊，然后他们呢就开始让我们站成一队，然后开始解掉我们的鞋带，掏出我们的证件，然后当时核实我们的身份，然后就把我们带到了移民拘留中心，然后我在那里就被关了8天，然后最终把我放了出来。我的第一站就是来到了这个洛杉矶的那个 Monterey Park， 就丁胖子嘛。我来了就到这儿，然后当时美国政策也很好，就如果你没有钱，他们可以会提供帮助把你送过来。啊，然后当然我出来的时候也遇到了我之前的队友，他们也是帮我买了机票，我并没有寻找美国政府的帮助，他们给我买了机票，然后我最终到达了 Monterey Park。然后我到了大概是晚上11点多了，我记得是，我当时兜里还有仅有的60美金，也是他们给的。然后我就找了一个在 Monterey Park 12找了一家民宿，我在那里就歇下来，然后我就抓紧时间找工作嘛，因为我要尽快的自力更生啊，也尽快的去偿还一些当时帮助我的人。在墨西哥，柴松在美国全新的环境中开始了新的人生，但是他还挂念着在中国的家人和朋友，尤其是至今无法联系上的女友王蒙和两位好友马春猛、卢天琪。走线美国历经艰险，投影标语牵连家人、亲人、朋友，柴松有过后悔吗？谈到后悔呢，确实也后来反思嘛，就是在自己的整个世界过程当中，没有哪些点没有考虑到。就是我觉得最让我后悔的事情，就是我没有把我的女朋友还有我的朋友一起带出来。这个是我让我最反悔的。就是如果当时我的态度再坚决一点呢，甚至我能说服他们跟着我一起来的话，可能这个事情的结局可能就会更好一点。其实他们并没有做什么，只是帮我拍摄了一个视频，只是他们知情知道我正在做这件事，他们至始至终都没有进入过那个房间，而且我有意的不想告诉他们，但是最后呢也是没有办法，在我女朋友的一再逼问下，我告诉他了。那也是在我1月17号的晚上，我才告诉他我要做什么。他最终他也支持了我，但是我没想到我告诉了他，反而却害了他。而且在这件事情上，我也反思，就是中国共产党为什么就是要株连九族，就是为什么？不是一人做事一人当，这跟他们讲的法律完全没有任何关联。我就没有让他们进入过那个房间，包括我买的所有设备都跟他们没有任何关系，都是我用我自己的名字买的，包括我买的投影仪啊，包括我签订的激光雕刻机的设备啊，还有租赁的房子都是用我的实名，包括我的用我的这个信息的转账身份去转账付款的。
就在这种保护情况下，他们还是受到了牵连。那我只能说，在中国共产党眼里，只要牵扯到政治问题的话，那就是没有法律可言了。我在我国内，我父亲劝我就一直不要，就告诉我不要再把事情闹大了。你到了美，既然已经到了美国了，你就好好生活，好好去赚钱，不要再去做那一些个不利于你个人利益的事情。我父亲是站在一个父亲的角度来去劝我。但当时我的态度，我觉得我还是很坚决的，我说现在制约我的只有一个，就是我的朋友他们的安危。如果说当我确定了他们的状态之后，我说我未来我一定会要做我想做的事情，说我想说的话。如果说我到了美国我还不能去做我想做的事情，还不能实现我的言论自由，甚至遭受到他们的跨国镇压，那么我相信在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地方是安全的。如果我还有这种恐惧，那我跟在中国有什么区别呢？尽管可能很多人说我不勇敢啊，或者是有一些投机的行为吧，但是我站在这个角度我来看呢，我觉得跟中国共产党的斗争呢是长期的，需要呢大家在这个过程当中持续的发声，持续的斗智斗勇。我觉得只要我们能够发声，我们就有胜利的希望。那么我想，只要我们保持独立思考，我们一定能够清醒的看待这个世界，清醒的看待中国共产党。那么也希望大家呢，早日觉醒，也帮助大家身边的人呢尽快的看清这个世界，看清中国共产党。在这个追求幸福的道路上，唯一的一堵墙就是中国共产党的防火墙。